伙伴，快看呀，我的蛋仔喝下来了一个缩小药水。伙伴，伙伴，在你们喝下缩小药水的时候，千万别变大。在你们喝下缩小药水的时候，千万别变大。No！ 伙伴，众所周知，在蛋仔岛有一个缩小药水，我们蛋仔捡到它，喝下它，蛋仔会变得非常小，对吧？对吧？对，伙伴，伙伴。可是啊，在蛋仔岛我们还有一个最大化，最大化是可以让蛋仔变大的。你们看，我们变大的时候，缩小药水也变大。伙伴们，伙伴们，众所周知，缩小药水和巨大化它们的功能是相反的。伙伴们，你们知道当我们的蛋仔喝下缩小药水的时候，使用最大化会发生什么事情吗？嗯？不要试，不要试，不要试。对了，小伙伴们，先测试一下你们是不是蛋仔大神。你们是关注不了我的，我设置了蛋仔大神才可以关注我。快试试你们是不是蛋仔大神呀，伙伴！快看呀，现在我捡到了一个缩小药水，伙伴们，我喝了缩小药水，我变成了小蛋仔。现在我还带着巨大化技能，我发现如果我们蛋仔在变小的时候使用巨大化，快看呀，我们的蛋仔并不会恢复成原来的样子，而是会变大一点。这样的话会浪费我们一个缩小药水，所以我才说大家在使用缩小药水的时候千万别使用巨大化，你们知道了吧？嗯。